好，我看一下这题哈、哦。他说某个面包店要招募能力，初选班是 A， 必须要具有面包店必须要具备什么烘焙西点丙级证照以及两年以上业界经验，这两个都要满足。换句话说，要有执照，你要有经验，我们才能初选过关，这样行不行？那今天有20人投履历，其中有两个都不符合，都没有 OK。行，那另外有10个人符合证照，另外有11个人符合什么两年以上经验。老师呢，想请问一下，那符合初选资格的几率为何？我们先算一下好不好？符合初选资格的有多少人？这样行不行？怎么说？你观察一下下，全部有几人？20人，对不对？可以哈，行不行？符合证照的，还有符合有经验的，两年以上经验，行不行？那题目说全部几人？20人，对吧？哈，有证照的，对吧？有证照的几人？16人 ，OK。有经验的有几人？啊，11人，这样行不行？都不符合有几人？2人。这样行不行？所以说，老师想请问一下，符合初选资格，什么叫符合初选资格？也就是有证照，而且又有经验嘛。我假设符合初选资格有几人？有 S 人，这样行不行？所以说，老师这时候可以知道一件事情，怎么算？换句话说，老师可以知道，把证照，对吧？有证照加上有经验，所以说你看一下，有证照有16人。有经有11人，其中中间这一块数重复了，把它减掉几 x， 再加上这外面都没有2人，这全部相加，刚好加起来是什么？全部20人，对不对？所以说把这16加上11，扣掉重复的地方，再加上2会等于几？20。所以说去算一下，好不好 ？x 算出来就是几？9，这样行不行？所以说都符合的，也就是符合初选资格有9人，那继续怎么算？全部分之5要的，全部有几个？20个。符合资格只有几个？9个。所以符合资格的几率是几？20分之9。OK， 把这边看一下。